阿强啊，你可要好好的孝敬你阿爸阿妈呀，你可不能对不起他们。你进去这些年，你知道你阿爸过的什么日子啊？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穿呐，就知道赚钱。你还知道吗？你阿爸贫血进医院呐。哎呀，就不说这事儿了，谁敢保证不生个病是不是？阿强，赶快给阿生母敬酒吧。哎，我话还没说完呢。阿强，你在监狱改造这么多年，阿伯阿叔们都相信你改造好了，将来呀洗心革面，重新做人。人嘛，没有不犯错的，改了就好嘛。就怕你管不住自己的手，偷东西成瘾。我过去一下。哎，来，阿叔，阿强现在喝太多酒了，这杯我替他喝，来。你替？我跟阿强是发小，是从小也没少吃凤姨做的饭，你说我够不够格啊？够格。来，哎，干了啊！嗯。来，我给各位阿叔阿伯把酒也满上啊。家丁儿，来一碗。好好，谢谢。这人啊，年轻的时候不懂事，犯了错走了弯路，也改造过了，谁能保证这辈子不犯错呢？对不对？古话说得好，浪子回头金不换，这事儿咱们就让它过去，而以后也别提了，主要是提了也没用。知道各位阿叔阿伯们是为了他好，但是呢，这在外人看来啊，还以为是自家人嚼舌根，这不能让外人看了笑话呀，对不对？是啊，我们确实也是为阿强好。哎，算了，以后咱就不提这事儿了。好的啊，不提了，不提了，不提了是吧？不提了啊。好嘞，那今天高兴，大家一起喝一个。好，来来来来，大家谢谢大家。我看到了，站起来的那个是他，一定是他，他是谢强，果然又高又壮。来，动手。小葫芦啊，你们四条小萝卜吃饭了吗？轮到了，爸爸。还是呢，别管他们，玩呢。来，咱们喝酒。我还我啊，还我。少喝点。凤姨家的亲戚可真能喝哈、啊！哎，红豆啊，等一下，来，这可不是剩菜，给俺奶带的啊！哎呀，谢谢凤姨。哎，大妹，我看你挺爱吃这牛肉的，回去晚上跟娜娜一起吃。哦，谢谢凤姨。哎呀，今天谢谢你们哥，真是帮了大忙。没事吧？我去给他煮点解酒的。哎，你赶紧去忙去吧。啊，喝的不少呢。走了啊。那个凤姨再见。啊，慢点啊。好，哎，我拿着吧。给他弄点茶。好，那个下次有喜事来找我啊。阿妈，哎，儿子，阿妈，
妈，你别哭，我回来了。我不哭吗，妈？哎，醒了，渴不渴？脸皮还发烫呢。哎，你怎么那么醒啊？一个人喝翻一桌是吧？那么难受啊？还行，就是有点犯恶心。阿奶呢？我让她下去睡了，锅里给你留了晚饭。照顾醉鬼了。哎，你其实还行，酒品挺好的，喝多了呢就是睡，也不吐，也不闹。可是我跟你说啊，这个上了年纪啊，酒还是要少喝，那不能这样，你知道吗？太伤身体了。什么叫上了年纪啊？我正青春好不好？喝了点酒，脸就肿得跟发面馒头一样。还正青春呢，啊？是不是？累了？算什么呢？钱呐，都是钱呐！我跟你说呀，我这两天才体会到什么叫花钱如流水，就哗啦啦哗啦。你要是干得好的话。这不就跟大风刮的一样，也是哗啦啦，哗啦啦，哗啦啦。姐，你姐啊，希望如此。哎呀，照顾我辛苦啦，让小生我投桃报李，给你按摩放松一下。你不累啊？累，来靠过来。你歇会儿吧。没事儿。啊？来。哎呀。舒服吗？嗯。你呀，不要这么累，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地方就说啊。哎，瑶啊，嗯，你知道吗？嗯，这个累跟累之间呢，哎呀，它还不一样。嗯，那有一种累呢，就像在无边无际的沙漠里，是吧？还有一种累啊，就像翻山越岭。那你现在好玩吗？Would you ask for any horse?